我要上去找妈妈，跟妈妈要个抱抱。Nope, no way, no fucking way。不好意思，我回来了，把门锁上啊。我以为他回到他的房间，结果发现他妈在他的床上。Holy shit！Place fuse. Perform systems check. 啊，对，我们还有最后一件事情要做，检查系统是不是完全没问题？对哦，看一下。要是告诉我们 oxygen 出现问题就糟糕了。Oxygen OK， 什么都 OK。Air 空气。No. 空气出问题了。I need an NPC suit before I can go to level 4. Okay, good. Where can I find one? 有人就在旁边。I don't have an NPC suit. 没有在旁边。是不是在二楼啊？可是二楼他说那个柜子是空的，上面的确有几件衣服。Yeah, I know. 去麻的房间，搞不好麻有 NPC suit。空气滤镜出了问题，所以接下来应该下一步就是辐射进来吧。我宁愿没有电，也不要辐射进来。可是好像不修好的话，辐射好像也是会进来。太麻。妈好像没有，我可以拿走这个吗？刚没有检查这个。Help me。不行，我没有办法拿走。不要听到这个画面。Mother, I need you。妈宝宝。OK。拜妈，妈拜拜。打开门。再来就是，听到底下那个声音一阵一阵的，是怎么回事啊？啊！这款游戏有一种《This World of Mine》的沉重感哎。Gosh！ 我觉得这边音乐断掉有点可惜，我觉得气氛有点。是不是可以到三楼了？等一下，这里没有任何东西，我觉得可以到三楼。That doesn't sound good. Yeah, I know. 他说不能去四楼，对不对？但是可以去。Yeah, 果然。刚刚没有闪着这道光的。你可以先把它丢下去，拍它往前走。他成功踏出人生中的第一步了。Oh my god！ 他把这楼梯做的好恐怖哦。这游戏真的做得很棒哎！他明明没有，他明明告诉你说这游戏不会有任何恐怖的东西，然后也不会有 jump scare， 可是他把那个气氛弄得好沉重哦，那个氛围真的很棒哎！我觉得做得很成功，而且很多运镜，刚那个下楼梯的运镜，开灯了，太好了 ！The war room， 作战室。我不觉得在这里可以找到什么 suit， 看一下，这是谁？谁在地上 ？Soldier， 士兵。My brother fighter， 哦、oh, ，bravest。我怎么看着 brother 啊？我好厉害啊 ！I can call him Ricky。
我的最英勇的战士，我叫他 Ricky。Good， Hi Ricky， 跟大家说好。我们看一下，我们现在是英国，我们在跟谁打？在跟这是二战吗？就是架空世界的二战。小朋友可以跑来这个地方，突然，哦，吓我一大跳！刚以为游戏宕机耶。选朋友吗？真的，我选你 ，Sam。我分不清楚哪个是 Sam， 大概是你吧。Hey Sam。Joan of Arc， you can be right at the front with the tanks。那是圣女贞德。So out with it。难怪他会在这里。What couldn't you tell me yesterday? There's no hope for any of them. I don't know. It's not radiation poisoning. The water's clean. The air is clean. It's not the food. And yet the symptoms. I can't shake the feeling that someone is up to something. Damn it, George. We don't have time for your fantasies. You need to figure this out with facts.We don't know where this thing comes from, or how it will spread. We have no cause, we have no cure. We just don't have the resources to deal with it. There is no help. There is no cavalry. It's just us. So get yourself together and fix this, do you understand me? 躲起来，躲起来，躲起来。我刚刚在上一次就是没有按到。Cooling system. I'm sorry, Mr. Bishop. I'm just on edge. 那家伙是主教。This place is full of ghosts. 刚那个家伙是主教，长着一脸军官脸。呼，幸好那个主教没有一开枪就把那个博士杀死。我们刚刚知道。他不是那个开始咳血的人，不是因为辐射中毒，而是其他的事情导致他中毒死亡，而且是很多人都因为这样子中毒死亡。唯独主角没有，还有主角不对，主角的妈妈好像也是。OK， 还有什么东西可以看？这里。I used to pinch these blocks to make my toys.哦，他们的木块越来越少了，因为主角都把这个东西拿去刻成他的木偶。这是什么地方？英国对不对？听你们刚刚讲的，这里是没有办法点进去看详细的资料。不过如果大家知道这什么地方的话 ，confirmed died， 6784个人死在这个地方 ，a waiting report。正在等待那个报告送过来。10945个人确认死亡，4000多个人确认死亡，还有这个东西。What we don't know for certain is the contamination levels. We can calculate the likely fallout and its effects, but we don't have any good model for anthrax spore spread, or even how it's affected by radiation. 那个细胞的名字怎么好好耳熟？We do know from reports at AE3 探曲 that anthrax was used in wave 3. We've just got no idea of the extent of it. It's not as if we can go up and test anything. We can't even count the bodies.所以是有人在用生化武器，是不是？不是，是辐射还是两个都有啊？那感觉像是生化武器哎、欸，那不像是一般的辐射。Emergency access only， 探居不是探渠。It's locked。紧急出口，没热。这里呢？大规模的生化武器。是怎样？你怎么？哎呦，好黑哦！这是灯吗？会不会有什么东西出来抓我啊？好讨厌的感觉哦！
Shoot! Can you not do that? 回忆不要来得这么突然。有了，我们有衣服了。Damn it！ 这是什么？哎，我拿走了什么？NBC suit safety guidelines， 教学手册，安全教学手册。你需要这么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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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携带这个东西，这么穿，这么穿之类的，不是很重要吧？穿起来就好了。等一下，我一定会因为辐射泄露而死亡。这东西很重要。如果你是这方面的工作人员的话，一定要好好读。不过这衣服年久失修，我猜大概照着穿也不会有什么好下场。好，都穿起来了吗？希望我都穿起来了。离开吧，你没有办法往左边走了。离开。我想穿衣。我先穿衣服吧。那裤子好不合身哦。What？ 只能往下走了。是发生什么事情啊？这看起来不像是病毒哎。穿着这一套服装的人感觉怪怪的。Level 4，第四层。是这里有可能会有辐射污染，所以，呀，看起来是一个很不对劲的地方。他刚刚发出的那个哦，跟我想发出来的声音是一模一样的。我该怎么把这鬼东西给关了？这感觉。非常非常不健康，吸进身体里面的话，先看一下左边这个地方，这个是什么鬼东西？那边有台电脑。Good， 有办法开个灯吗？太好了。打电话，有人会接吗 ？No。What's this？ Air filtration unit check day 18th of October 95. Yeah. Just be sure. Check by PJT.检查报告 ，PJ。Infiltration unit running okay. PJ cleaned out and replaced filters. PJ 不是他的幻想朋友吗？我知道他把现实的人把他通通刻成人偶。什么？柜子可以看一下柜子。只能开一层，那就看一层吧。我找到好朋友了。你好，你是？谁？你是哪个朋友啊 ？The engineer， 工程师 ，fix all the problems down and the scary levels， 修好所有的问题，在最恐怖的层数。我中间都没有找到哎，怎么会这样？这个工程师没有名字，那我应该电脑可以看的。Okay, statue activate. 正在发动中 filter effect 71%. Filter broken. 这是堵坏掉了。然后 filter infection. Fine. 这是备用的，备用的是没有开启，所以我们要去开启备用的是吗？
我还有27年要过哎。还是操作真简单。好好好，所以我们现在知道我们可以去开启备用的空气清净机。可是我可以先关闭这个吗？让它一直在这边吹这种东西，感觉也不是很妙哎。这边还可以看一下这里好了。Oh my gosh！ 花的 heck 啊啊！这边可以关闭，爬上去，爬上去。关闭它。一直点吗？哦、oh, ，got it。好多了。没有这么恐怖了。我是不是应该先奔回一楼找妈妈抱抱？妈，我做了一件不可思议的事情。天啊，只剩下主角的呼吸声，也太孤单了吧？这感觉很不对劲哎，是不是刚刚就是被我们弄坏的东西啊？那个声音的来源，前面好亮啊，是什么东西？看一下损坏程度好了。连铁片都被炸成这样子，很不妙哎、欸！没有办法打开哎、欸，应该坏掉了，连那个锁都一起炸烂了。我应该找一个东西把它撬开。这个又是什么？我有螺丝起子可以搬开吗？我这感觉不像是螺丝起子，很大，而且异常的松哎、欸。那是辐射的警报吗？那声音很不妙哎、欸，是滤网是不是啊？我知道了，这是什么空气滤网之类的。然后因为它打开，所以辐射会从这个地方窜出来。呀呀呀，应该是这样子的一个东西。好好的放好，没有问题，应该是右边那个坏掉了吧？我怎么都没有办法一次就跳到对的。看那辐射叫的好大声哦，不知道有没有把衣服好好穿好哎、欸。有啊，我看到破掉的地方了。呀，烂成这样，我这衣服真的没有问题吗？这个拿去 ，Where can I？ Yeah， 没有办法做任何事情。啊，刚刚因为没有那个东西，没有办法打开。这门也太不安全了吧！这个门，这有关跟没关一样啊。The spare filters. Yeah, I need this. 拿起来，拿起来。这好像用铝箔纸贴出来的哦。反正后面那一片感觉比较专业。放进去。它整座堡垒都是我在修哎，我真是全能。你这样就修好了，这感觉也很不安全啊！这感觉超松的。好，结束了，结束了。I need to turn the pressure valve back on。解决一切的问题了，真棒，棒棒哒！
好，再来就是把它转开。希望转开的时候不要再发生任何事情了。修好一件东西，又再弄坏一件东西。不妙的感觉，这 BGM。他不会跌倒吧？嘿，站好！站好 ！Holy shoot！ Holy shoot！ Holy shoot！ 妈，宝宝。